可以这样子。泡泡的，你在这边要泡泡干嘛？我这样下面那边还是过不去啊。妈的！补氧气，那可以补氧气，真假的？因为我用了不用耗氧、不用呼吸的，所以用不到就对了。把掉下去的笨蛋，看一下，这边过不去，这边要急流泛舟，快死掉了。掉下来 ，shit！ 不好意思。这边，这一只 ，come on， 过来 ，OK， 然后，那我现在要去哪里啊？上去吗？哎、欸，没踩到。那顶在这边。来，跟我回家。跟我回家。
靠！所以有那个技能，我在想一定有那个技能，可是我找不到。我想说，可不可以用偷吃布的方式试试看，试试看可不可以偷吃布。哎、欸，他把我那只吃掉了，算了，再来一次。再来一次，走。哎、欸，竟然复活了，他小。哎、欸、靠，不行哎、欸！哎、欸，有，他还活着。哎、欸，他小，他会隐形。在哪里？欸、靠！他是故意让他过不来这边的，不然的话，我应该可以用那个猛击，然后冲过去，应该有机会。看，竟然直接让怪物隐形。太鸡巴了吧！机车哎、欸，然后。够长啊，这边也上不去，这边也上不去，这边吗？这边绕上去吗？不可能啊，这边门是关起来的，一定得靠这三个才能开这边的门。速度太快了，想冲也冲不过去。这边就没有东西了。这边可以用这个火球。下面那个水流太急，这边也过不去。
哇，所以我们忘记给他了。这边也是上不去的地方。这游戏是颇难，嗯，还好，没有到很难，我觉得还好，只是他没有给你，他基本上全程没有给你太多的提示，所以难的地方可能会在于，哎靠呗，你得去摸索，摸索你的下一步要怎么走。其他的话，我觉得就还好，因为它还有另外一个更简单的模式可以选，故事模式。我开始有犹豫要不要选那个故事模式，后来想想说，我们看普通模式好了。所以如果真的怕太难的话，可以选故事模式，应该会有更舒服的游戏体验吧。这里到底上不上得去啊？我感觉少了点什么东西。顶他把那个球给推上去。看了，算了，上不去。我要怎么顶他？会，顶是顶到，顶得不够过去啊！哇，这个好难哦！撞才顶，不行，炸的也不行，差一点点 ，shit， 差点要上去了。顶是顶上去了，我人没上去。我越来越小颗了，靠，我没踩到。过去，硬干，哦，终于，看，可是这也不是重点啊，重点是我还缺一个能力。
缺一个能力啊，能力在哪里？怎么感觉好像冲得过去啊？是我错觉吗？好吧，不行，哈哈，可恶！不是啊，那个能力要去哪里拿？上面过不去，下面过不去。还是只有可能在这边的吗？我这边我刚刚尝试好像也过不去啊！啊，还是一样用顶泡泡的方式，要不也是要用顶泡泡吧？那个我怎么上去呢？啊，不对啊，这边没泡泡，这边没泡泡，怎么上去？踩右边吗？哎呦，好像可以。不行啊，挡住啦。不想看，那你就别看啦。我看一下，我们这边怎么过去呢？我在想这个草是不是有什么功用？啊，它应该是会吐虫虫的，可是这边没有水，应该是要把这边用水灌满，然后就可以用这只虫去撞右上角那个墙。可是现在水被大石头堵住了，所以我们这边是还过不去的。应该是它的路线应该从下面走。然后收集这四个拱形石开门，然后之后再回来拿这个东西，所以这条路应该是现在就过不去的。然后，那我们就现在就差那个能力。再见。
去哪里拿能力啊？那里一定有个地方啊。这边上面也是过不去，他也是要靠虫把它撞爆，还是不用？我看那个桥看起来像是要用虫的。那个桥其实不用。哎，这不是可以站吗？是我记错吗？看起来就是机关啊，那个齿轮什么的，要有机关开这个门。但是这边也不是重点，因为上面不是给那个能力。哎，惨，竟然找不到那个能力在哪里。好吧，还是只能去那边看。不要咬我！哇，这边上不去，应该缺一个有泡泡的东西，有泡泡就可以上去了。下面有泡泡吗？哦，这个是泡泡啊！啊，我知道了，靠杯啊，给我吐，要让它吐飞弹，然后把它打爆吧。看一下，有，看，哎呦，你好烦哦，你不要再咬咯。然后我们就接下来等它泡泡上来就可以了。看卡那么久，搞定！啊，这边又一样。他又被海星给黏住了。上面有一个，哦，要靠下面的泡泡，看一下。所以我们先解决下面嘛。怎么还没死啊？掉到水里还没死？哦，靠这只！来来来来，OK。哎，不是哎，要顶他吗？它会慢慢飘上去，哇，来不及！跟它比速度，哎，靠，差一点点，哎，太早了。
那个直接卡死了，那个没有往旁边动。哎、欸、靠，没踩到啊！气！哦，用三封的啊？对哈，还可以三封哦。我都用身体去顶，肉身碰撞，没关系啊，反正肉身也可以，肉身行得通。欸、看。气死我了！重点是我上面那个没，上面那个没有踩准。哎呦！哦，下面那一只好烦哦。他为什么不赶快死一死？他在水里面挣扎。有啦，搞定一个。然后看一下下面。哦，这边就简单。下去，下去。哎呦！哦，是竞速吧？这是竞速那个底座、啊。这边还有一个，然后呢？这边上得去的吗？感觉应该可以，一定要看怎么上去。硬爆，硬刚，然后右上角有一个。我在上面吗？我、哦、在上面，那就是直接飞啊，用火球飞就好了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惨、了，现在没有鱼。炸鱼，棒棒棒棒棒，搞定！再来，哦，这个感觉就是。我要去哪里吗？开开关。哦，门开了就是树了。哇，那我应该是不是先去开门？算了。那这边是什么？靠！我刚刚用它飞上去了。开门，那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哦，那个是能量吧？看起来是能量碎片。
要用飞的。哇，那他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不是啊，你要干嘛？我要你要干嘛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这边不是都搞完了吗？我要你这只虫要干嘛？你这只虫能做什么？他这应该有什么目的吧？开门，开门，拉虫出来。嗯？他是有什么隐藏的东西啊？哦，炸这个啊，靠北啊！哎，痛！哎，痛！哎呦痛！走喽，虫虫走，这边这边这边。搞定，这边就搞完了。走人！走人走人走人！等下拿下面那一个。然后再去开门，就我可以有能力了。哎，等，等，来吧，虫虫。虽然我不知道你要干嘛，哦，这边，不是吗？这看起来是就可以开的啊。啊，靠虫虫飞上去啊。歪了，有的，然后门在上面。芝麻开门，树，我找你找的好苦啊，树。哦，终于有水中冲刺了。冲死鱼吗？可以耶、欸！哇，那可以直接造成伤害耶、欸！啊痛！我终于会游泳了！哎呦痛！退休。出来在哪里？这边。哎呦！然后呢？哦，应该要连踩三个。
歪了。有什么用处吧？我是不知道用处是什么。对啊，一定是开下面这个东西啊。还是好顺序。好痛。果然是顺序。这样我们就来这边了。然后下面水会被我们灌满吗？灌满吗？